接过程中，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即使焊锡完全融化，导线却无法顺利焊接，烙铁怎么压都没有用。这往往是因为导线表面存在一层氧化膜，导致焊锡难以融合。来试试铸焊膏，只需将导线在铸焊膏中轻轻一沾，便可轻松去除氧化膜，再进行焊接。你会发现焊锡立刻融入导线内，铸焊效果非常好。有需要的可以点击左下角链接，在焊接